来了正好，回叔，久等了。圣公将军性子较为急躁，这阵子又为了疫病的事情烦心，待会儿恐怕不会有什么好脸色，还请多多担待。明白了，多谢文叔。不会，我们边走边说吧。好。这瘟疫的事情，远比我想象的严重。谁说不是呢？我也是到了首平。 蠢材，连个小小疫病都处理不了，要你做甚？是将军恕罪，属下会再想办法。想办法？你看看外头，还有时间给你想办法？滚，看了就烦。是将军。哎，文叔远道而来，不知所为何事啊？圣公。 本将军先说一句，来时你想必也见到，守平如今自身难保，文叔切莫在强人所难。嗯。圣公将军，民女略通医术，但请将军听我一言。哦。方才检视几名病患，发觉他们皆有燥热、口干之症，严重者则屡发沾雨。 需要尽快服药，清热解毒，或可熬制几天药方给百姓使用。哼，可笑，此事无需再提。将军，我心既无药材，亦没有余力提那些废物张罗药材治病。若能救治百姓，他们自会敏感在心，因而更加信任将军的治理。既得民心，便能得天下。 此即为兼乡爱、交乡利之理。<笑>你个妇道人家，也懂如何领兵打仗、治理百姓。你治病之事或可在意，今日时有一事相求。哦，说说。子胥曾助博生击退妖魔，手下遇水，与我绿林军有功。 如今他有要事，需要进绿林山一趟，还请圣公应允。此刻进山，所为何事啊？上山采些药草，村中疫病肆虐，我寻思山上或许有些药草可以治病。嗯，是吗？刚刚你说兼乡爱，交乡利。 是。<笑>好，那本将军便与你们兼乡爱、交乡利一番。我军不日便要开往玉水，然而半道却有妖魔阻路，尔等助我清除妖魔，我便允了进山之事。没问题，将军，关于治病之事。 <笑>那个呀，你们要救便救，随你们便。都下去吧。圣公，关于转进玉水一事，那将军实在是太过无礼。对，太过无礼了，不救便罢，何必如此嘲讽？似乎正如传闻所言，是个挺有个性的将军。对百姓的苦难无动于衷，
与王莽又有何意？令人失望。沈岩，有这想法的人肯定不少，绿林军日后恐怕还会有冲突。好了，我们也该出发了。Thank you.
沼湿其重，又掺杂瘴气，得小心点。嗯，有什么不寻常的？我听闻这样的地方会生长一种毒菇，白天就像普通的菇类，晚上却会发出荧光。但凡下了雨后，毒菇会腐化成黑色毒蜂。那毒蜂的毒针长满刺，身子却小，能够悄悄地靠近来人。听起来确实危险。 危险的还在后头，它会在夜晚的时候飞到你身边，然后偷偷钻进耳朵或鼻子里。阿修，怎么了？这个故事有点可怕。啊？好吧，那就不说了。 这看起来比守平好多了，没有疫病肆虐。喂，这有妖魔派来。喂，说不定这就是。喂，好，我们再看看。嗯。好。嗯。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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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要。阿雄采的这株是什么花呢？这是忍冬，也叫金银花。黄白相间的，真漂亮啊。不止漂亮，忍冬性寒，能够清热解毒。对了，子胥，不如我们多采摘一些带回守平。药力虽薄，但至少可以稍解病人的不适。好，就这么办。这样应该足够了。看起来没什么特殊之处啊。没错，但是守平的水确实被疫病污染了，再加上千亿来此的妖魔。原来如此，守平的上游恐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不但污染了水源，使得守平一带疫病肆虐，而且还吓跑了当地的山精野怪，迫使他们离开栖息地。我也是这样想的。上游不就是鹿林山吗？没错，咱们进山时得小心了。
妖魔也是有自己的栖息地的呀。是啊，没事的话谁也不想离开自己家园，一般的山间野怪也是如此。一般的，这么说来也有些不太一般的吗？这个就像约楚，他们夏天从南海出发飞到北海，一路上如飞如幻，到了冬天再从北海飞回南海。也是有这样的妖魔的，不用离开家园避暑，或者说他们是以天下为家。我可没有冤楚那种胸怀，我呢不过是只吃香，只求能顾好我的小老鼠就行。就是你呀。稍微处理一下，口服就可以了。嗯，让我来吧。真苦啊！药吗？谢谢。症状轻的，只要休息一会儿，或许就能离开守平了。目前也只能这样了。至少，救一个是一个。胡儿说的是，这样视人若己的精神，就是所谓的见相爱吧。
你就是太史昭？正是，大人有何指教？邻居的事情干得不错，圣公大人已经准你们入山了，去吧。大人，关于疫病。好了好了，退下吧。哎，走吧，先去和文叔打个招呼。三位是要上山了，希望此行能有所获。也多谢文叔替我们引荐将军。你们要走了吗？不再多待一会儿？哎，我以为你们跟文叔将军会一起留下来的，还有很多人都病着。别担心，圣公将军在准备迁村了，让大家搬到更好的地方，这样生病的人也会好起来的。可是将军不会带我们走的。是啊，他总嫌我们。要不这样，等我们办完了事一定再回来和你们一块玩。真的可不能说谎。我们都会回来的，所以你们要乖乖的哦。嗯，没问题。保民而忘，莫之能御，相信圣公定会明白。此事还得麻烦文叔多多劝说。自当竭力。刘圣公没打算处理疫病的问题。是啊，妖魔一出，却连一面都见不到。哼，自私的家伙，比起文叔将军真是差劲。哎，上山去找夏老丈吧，也不知道他到了没有。若有余力，顺便查查上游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子虚，你们这么努力的想修复机关，是跟香儿有关吗？你怎么，香儿跟你说了吗？没有，不过在上山的时候就有所察觉了。后来你们又说香儿需要恢复什么的。啊，那时候抱了红姐姐一下，是不是冰冰凉凉的，吓着你了？才没有，香儿的拥抱非常温暖。我只是有些讶异，不知道你发生过什么事情。红姐姐，越往上游，污染便越发严重。看来疫病的起因却是水源无疑。这一路上怎么都没见到妖魔？确实，虽然有不少妖魔逃到了邻居，但这儿一头也未见，颇不寻常。他们也在躲避疫病，还是……阿兄，你看，他被妖魔包围了。
谋定而后动，不要莽撞。那是墨家的升降机关，启动后便会往下。好，我来拦住妖魔。红儿，你去启动机关。仙儿，你负责保护下老丈，把妖魔带走，危机自然解除。阿兄，这样会不会太过冒险？别担心，我有后手。好。走。小子，你们想干嘛？救你。牺牲少数人以平定乱局，避免天下动荡，等同救万千人于水火。利弊权衡的道理，何错之有？你身为墨者，自当舍小利逐大利，弃小益取大利。难道师父没教过你这个？师妹为了感情用事，坏了大事。红儿叫他师兄，李军也是墨者，难道他们是同门？是了，那柄机关术，除了墨者，又有谁能造出这样的武器？我早该想到的。人类的元灵吗？李军
界区混账东西，竟然拿人类的元灵来吸引妖魔，这怎么回事？我先上山来等你们的时候，是用那个机关平台上来的吗？对，小丫头别插嘴。哦。我上来以后，发现妖魔的状态很奇怪，一个一个都像失了魂似的，在这个复魂牢附近游走。我感觉这玩意儿不对劲，试着拆了它。没想到，我才刚让它停止运作，妖魔就纷纷醒来攻击我。再后来，你们就到了。你怎么知道这是李军做的？除了李军，还有谁会鼓捣这玩意儿？你吗？其实你很擅长机关术，也对李军了如指掌。你和他们究竟是什么关系？拿去。高阳遗迹的大门早就被反锁了，要想进去，只能走小路。我把位置标记在地图上了，你自己看吧。至于其他问题，要是你们能活着出来，再来御水问我。地图到手了，地点也标示得很清楚。但是，像他这样和李军牵扯不清的人，可以信任吗？夏老丈感觉不是坏人，也许他有些难言之隐吧。也未必只有坏人才会做坏事。普儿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他可能是我们商墨的前辈吧。哦。只是他没有承认。这儿处处有浮流，机关却不受湿气影响，都能持续运作。许是先秦墨家为避祸而建成，以此为基地传承墨学。啊，不知用了什么手法，让机关经久不坏，和商山大战一样宏伟呢。瞧，他们。
排利用浮流运转机关，可说是化劣势为长处。加上山势高低，有利使用机关防守，这部分便于上山。红儿弹琴墨者倒是滔滔不绝，仅是对师门的崇敬之情罢了。那么究竟什么是墨者呢？我以为我知道，但其实现在我也很迷茫。是吗？那擅长机关术的李君也是墨者吗？被李军通缉了，大体上就是这种恩怨。通缉你？为什么？或许是为了我看得比性命还重的东西吧。你是说天书？李氏在逃13年。13年前那场大火？没错，就是李军下的手。当真？不止如此，香儿身受重伤，也是被他们所赐。我明白了。不，你不明白。也许他们是胸怀天下的冤雏吧，为了众人的利益，牺牲个把人不在话下。但是我，李昭，不过是只小小的吃枭，只求能够照顾好一个小小的家。为了达成这个目的，即便要和李军合作，我也甘愿。阿兄，
你以前从没和我说过这些。就算知道了，也不能改变什么，还不如不知道，快快乐乐的过日子。阿雄，thank you.
其实是这样的，仙儿意外重伤，所幸有位前辈出手相助，他教我借物代行之术，将仙儿的元灵转移到机关人身上。竟有这种事？所以是机关人有所损伤，需要修理吗？或许我可以帮忙看看。那位前辈被困在机关屋之中，我修复机关是为了把他放出来。好、他手握修复身躯之法，把他放出来才能真正治好香儿。可是阿兄其实是不信任他的。哎，他教我修复身躯之法，我开门放他出机关屋，我们既已谈好条件，那就是公平交易。之前两次交易他也都信守承诺。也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人才会被关在机关屋里头，一关就是十几年。要是真放了出来。子旭，你这是在玩火。我。也罢，眼下也只能如此了。放他出来的时候我会在旁边看着。我与他之间并无约定，若是真有什么情况，我出手也不算毁约。